孩子咳嗽、干咳、夜里咳、反复咳嗽，不用买一堆药，记住这个啊。今年啊，真的是个呼吸道感染的大年，腺病毒、支原体、甲流，这些病原体轮番的攻击我们的肺和呼吸道。很多孩子感染上这些疾病之后呢，除了发烧之外，最明显的就是咳嗽，白天咳，晚上咳，咳得睡不好觉，吃不好饭。小孩子受罪呢，大人也跟着手忙脚乱。其实呢，这个时候记住一个药，缓解孩子咳嗽、咽痛、嗓子疼等症状，那就是咳康含片。里面的石吊兰能祛痰止咳，铁包金镇咳止痛，羊奶奶叶呢止咳平喘，焦骨兰止咳祛痰生津润肺。整个组方呢能起到止咳化痰、润肺止喘的作用。像咳嗽痰黄、干咳少痰、白天少咳或者不咳，夜间咳嗽加重、咽干咽痛等症状呢，可以试一试。这种含片剂型能长时间的停留在咽部，起效会更快，而且呢口感酸甜，有奶香味，孩子也能接受。你记住了吗？